那猫崽儿昨天喂奶，然后就喝了。哎呀，我这挺开心，今儿个继续喂，来吧。昨天晚上就喝了。哎，呀，哎，慢点，慢点喝。哎呀，这能喝呀，就能活。哎呀，我这昨天纠结呢，我说这活了咋整啊？但是一看你喝奶了，哎呀，内心还是挺开心的，就不想以后了，先把你救活再说吧，是不？别那个白来那个地球一趟，世上还是好人多呀，是不？哎，哎呀，巴实巴实的，喝两管了。我给你买奶粉，一会儿能到货。先用我喝的羊奶粉先喂喂你，要不然再饿两天就饿死了。今天还叫唤了呢，啊！我又给你买了奶瓶，今儿也能到货。瞅瞅，我们还是挺可爱的，耳螨比较多，一会儿给你清理清理耳螨啊。哎，我再帮你排排便，太小了，还不会排便呢。昨天给擦了擦眼睛，真乖。好了，窝那会儿了，睡吧。哎，我给你擦眼睛啊。